大人怎么来整的他这些的少子些？那先跟大家问好。那我们今天呢，就是开始讲述上士道的内容。那科判呢，就是从一开始呢，即亲近以如何修心次第。那这边呢，又分为说与有暇生劝取心要和如何摄取心要之理。那在如何摄取心要之理里面呢，就分为共下士道的修心，还有共中士道的修心，以及上士道的修心。那我们呢，就是讲述到上士道的修心。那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安乐道论》第17页呢，就是上士道次。那这边呢又分为两个科判，所以上士道次的修心呢，它又分为两个。那第一个呢，就讲说如何发生此心道理，就是如何呢升起菩提心。那第二个呢，就是既发心以学行道理，就是发起菩提心之后呢，该如何的修习菩萨行。那我们知道呢，菩提道次第呢，它最主要的心要呢，就是在讲述菩提心的内容。所以呢，在前面呢，我们所学的共下士道的内容，还有共中士道的内容，以及说，如果我们是修习七因果的时候呢，从一开始修习的平等舍，乃至于说知母、念恩、报恩，然后乐义慈、大悲心、真上意乐呢，它全部呢都是属于升起菩提心的一个前行，或者说升起菩提心的因。那我们所要正式修持的呢，就是菩提心。所以呢，那升起了菩提心之后呢，那像是后面的六度，还有四摄，以及呢像是升起次第，还有圆满次第呢，这些呢全部都算是我们在修行菩提心的一个方式，就是升起菩提心之后呢，该如何去修行的方式。那我们一般呢，在讲述到说，入菩萨行论，就是吉天菩萨入菩萨行论里面呢，那这边我们就先讲到说菩提心的寄颂，讲到说最胜珍贵菩提心，诸位升起，令升起，以升起者不退转，其愿辗转得生上。那我们有讲述到这个寄颂，那其实整部入菩萨行论呢，就是在诠释这个内容。那一开始的三品呢，是在讲述说还没有升起菩提心的行者呢，该如何升起菩提心。那接下来的三品呢，就讲述到说已经升起菩提心的行者呢，如何让他的菩提心呢不要退转。那再下来的三品呢，就是讲到说如何让菩提心呢能够不断的增上。那最后一品呢，就是提到说修持菩提心呢所获得的果位，或者说呢讲述说就是我们该如何去发心。所以整个入菩萨行论呢，它最主要的内容呢，就是可以收摄在最胜珍贵菩提心，诸位升起，令升起，以升起者不退转，其愿辗转得真上的这个寄颂里面。那菩提心呢，我们知道说菩提心要在心绪里面升起呢是蛮困难的，但是只要能够升起菩提心之后呢，那我们就讲到说呢，我们一切心绪之中的正量呢就会如同虚空一般。为什么说当升起菩提心之后呢，我们的正量就可以如同虚空一般呢？因为一般呢我们讲述到说虚空呢，它的所遮呢是有情，那有情的所遮呢是痛苦，痛苦的所遮呢是悲心。那所以呢，我们只要透由悲心升起菩提心之后呢，我们的所获得的正量呢，就可以如同虚空一般。同样的呢，阿底峡尊者呢，他也讲到说，要是呢后世的这些修行人呢，要是他们升起了我这一生呢都没有办法见到阿底峡尊者的这种心的时候呢，那就好好的呢去观修慈心、悲心以及菩提心，因为呢观修这三种心呢，就和亲眼呢见到我呢是没有任何差别的。那除此之外呢，格西波多瓦呢也有讲到说，如是，就说如果后世的这些行者呢，要是内心升起说啊，我从来没有见过波多瓦总敦巴还有阿底峡尊者的话呢，那最好的方式呢，就是在持戒清净之上呢，然后好好的呢去修持慈心、悲心以及菩提心，因为呢，即使呢真的能够见到我乃至于说总敦巴大师，或是见到阿底峡尊者呢，那他们所给予最殊胜的教授呢，也同样是慈心、悲心以及菩提心。然后我们的教授呢，没有能够超越这三者的。所以呢，菩提心呢，它除了呢是我们能够进入大乘之门之外呢，那同样的呢，它也是我们所有一切修行的扼要。因为呢，大乘的功德呢，大乘的地道的功德呢，我们要增长的话呢，一定要有菩提心呢作为摄持。因为如果没有菩提心作为摄持的话呢，那无论说我们观修的空性也好，或者说如果我们是修持密法的这些密续的行者呢，那没有菩提心，在没有菩提心为
基础之下呢，去观修所谓的气脉明点，或者说呢，去观修升起次第或是圆满次第呢，那这些呢，无论说你做怎样的观修呢，你所修的这些法呢，它都不会成为大乘法，所以要让上述的这些法门呢，成为大乘的法呢，一定要有菩提心作为摄持。那至于说呢，我们该如何升起菩提心呢？那在这些大经大论里面呢，有提到说呢，要透由世因、世缘还有世力呢，然后来升起菩提心。但是呢，虽然说讲到说透由世因、世缘还有世力呢，升起菩提心，但是一般呢，我们在讲说可以把这世因、世缘、世力呢收摄为两种。那这两种呢，也就讲到说七因果的教授以及自他换的教授。那七因果的教授呢，最主要呢是从般若经里面，那在般若经里面呢显示了七因果的教授，那透由持世菩萨呢传给无着菩萨，然后辗转的呢流传下来。那另外一个自他换的教授呢，最主要呢是出自于华严经，那透由文殊菩萨呢传给了龙树菩萨以及吉天菩萨之后呢，然后辗转的流传下来。那七因果呢，还有自他换的修持呢，就是透由这两种方式呢，都能够让我们升起真实的菩提心。那虽然是如此呢，但是光以就是教授的角度来说的话呢，就是这两种教授呢，就是有较深以及较容易升起的这种较容易的教授，以及较为甚深的教授。那自他换的教授呢，是属于较为甚深的教授。那一般呢，我们在讲述说《菩提道次第广论》里面呢，它最主要讲述的教授呢，是以七因果的教授为主。那为什么说《菩提道次第》里面最主要是以七因果的教授为主呢？因为我们知道说自他换的教授呢，在其他修心类的这些教授里面呢，还有广说，就是有详细解释的缘故呢，所以在广论里面呢，就没有特别呢去解释说该如何升起自他换。那一开始呢，我们先讲述说透由七因果的教授呢，如何升起菩提心。那在讲到说因果的时候呢，就表示说里面呢，从知母，然后念恩、报恩、乐意持、大悲心，还有增上意乐呢，这六者呢是因。那最后的果呢，就是升起菩提心。所以七因果里面所讲的呢，就是六个因，以及最后的果就是菩提心。那也有一种讲述的方式呢，是说以大悲心呢作为根本。那在大悲心之前呢，就是知母、念恩、报恩，还有乐意持这四者呢是属于因。然后有这四因之后呢，有了根本的大悲。那由大悲所产生的果呢，就是真上意乐以及菩提心这两者，也有这样子的解释。那我们在讲述到说，就是以大悲为根本呢，那前面知母、念恩、报恩以及慈心呢，是如何成为大悲的因呢？那这边就讲述到说，如果我们心绪里面呢，真的要升起一个呢不忍众生受苦的这种大悲心的时候呢，那在升起这个大悲之前呢，我们一定要珍爱一切的有情，一定要升起一个珍爱一切有情的慈心。那如何升起珍爱一切有情的慈心呢？因为我们在知道说呢，这种慈心呢是一种乐意的慈心。那在所有的人里面呢，所有的有情里面呢，最能对我们呢，就是会显现最为乐意的这种相状的人呢，就是观修亲人。那亲人里面呢，和我们最亲的呢，就是母亲。所以一开始呢，就是观想了一切的有情呢，如同母亲一般。那将一切有情呢观修为母亲之后呢，自然而然呢会念起呢，就是一切有情它当我们母亲的这种恩德。那有了念恩的心之后，自然而然我们就会升起报恩的心。那有了报恩的心的时候呢，我们在看一切有情的时候呢，自然的会对他升起这种乐意的慈心。那有了这个乐意的慈心之后呢，那自然就容易升起呢不忍一切有情呢受苦的这种大悲。所以呢，这就是知母、念恩、报恩还有乐意持呢成为大悲心因的一个缘故。那这里呢就讲到说，就是希望一切有情呢获得安乐的慈心呢，还有像我们讲的大悲心呢，它不一定呢是因果的关系，就是在有些有情心绪呢，它可能是先升起了，就是希望一切有情呢能够获得安乐的慈心之后呢，才升起希望一切有情能够离苦的悲心。那有一些有情的心绪呢，它可能是先升起，就是希望一切有情离苦的悲心之后呢，才升起了一切有情呢能够获得安乐的这种慈心。所以这两者呢没有必定的因果关系。但是如果说我们对于一切有情呢都升起真爱的这种乐意慈心的话，
话呢，那它一定呢会是就是大慈心以及大悲心的一个因，就是一定要对一切的，我们如果要升起就是大慈心跟大悲心之前呢，一定要有先升起呢，就是把一切有情呢视为如同独一爱子的这一种慈心之后呢，那最后呢才能够在此之后才能够升起大慈心以及大悲心，所以乐意慈呢，它一定会是大慈跟大悲的因。那有了大悲心之后呢，那就讲到说真善意乐还有菩提心呢，为什么会是大悲心的果呢？因为呢，当我们升起了大悲心之后呢，那我自然而然呢会希望说，我能够负荷一切有情呢，就是希望他能够离苦得乐的这一种重担呢，然后皆由我来承担。那升起这种承担的心的时候呢，那自然而然呢就升起了真善意了。因为我希望说一切有情都能够离苦。那离苦之后呢，这种离苦是该由谁来承办呢？因为我希望一切有情这种猛烈的悲心呢，希望说我能够帮助一切有情快速的离苦，所以自然而然呢升起了真善的意乐，也就是升起呢，就是唯有我呢才具备，唯有我呢要去帮助这些有情呢去离苦得乐。但是呢，去思维的时候发现说，虽然说我升起了想要帮助一切有情离苦得乐的这种真善意乐，但是呢，现在来说呢，我并不具备这样子的能力，乃至于说不要说一切的有情，乃至于说对于一个有情呢，帮助他获得暂时以及就近安乐的这种能力呢，我都不具备。那唯有成佛之后呢，才具备这样子的能力，所以由此而升起了为利有情愿成佛的菩提心，所以呢，才会说真善意乐以及菩提心二者呢是大悲的果。那以上呢就是概略的，就是讲述了就是菩提心呢，就是升起的方法呢，就是有两种，就是透有七因果以及自他换的方式。那七因果呢，就是对于说为什么呢安立为因还有果，就是哪一些是因，哪一些是果呢？那我们在上述呢做了一个概略的一个解说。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照着安乐道论的内容呢，然后来做详细的解释。那这边呢，大家就看到第17页的下半部，那这边呢就讲到说上士道士，那上士道士的修心呢分二，发菩提心之理呢，以发心之后呢修习菩萨行的道理。那发菩提心之理呢又分为两个，那第一个呢就是正发菩提心，那还有第二个呢就讲到说受持发心的仪轨。那在讲到说正发菩提心的时候呢，又分为两个。正发菩提心呢，又分为第一个呢，就是七因果的发心法；那第二个呢，就是透由自他换的教授呢，升起发心的方式。那第一个呢，七因果的教授呢，升起发心的方法呢，就首先七因果的发心法呢，一开始就是先对一切有情呢修习平等舍，就是在观修七因果之前呢，我们要先对一切有情呢修习平等舍。那修习平等舍之后呢，继则是从知母到菩提心的修持。那等到我们升起平等舍之后呢，那再开始呢做七因果的这种修习，也就是从知母、念恩、报恩、乐意持、大悲心、真善意乐以及菩提心呢，在这之间呢，然后来做修习。那接下来呢，就讲述到说，那在修习之理呢，又分二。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在做上修的时候呢，该如何行持之理；那以及第二个呢，做间修的时候呢，该如何行持之理。那第一个呢，在做上修如何行持之理呢，又分为三个，那就是前行、正行还有结行。那首先前行呢，就是皈依总集上师天中天能仁金刚持佛。前期请，那就是如同我们一开始呢，在讲述到说，我们在做任何的修持之前呢，都要先做加行六法。那在加行六法的最后面呢，就是讲到说，就是丁觉祈请的部分。那所以皈依总集上是天中天人金刚持佛前期请呢，这个呢就是属于到丁觉祈请的内容。那接下来呢，就是以上的这种祈请呢，都是共通的祈请，就是我们无论呢在做菩提道次的哪一个观修的时候呢，那上述的这种加行六法的祈请呢，都是一样的。就是加行六法的修持方式呢，一直到丁觉祈请的之间呢，都是一样的。那接下来呢，就是对于说我们现在所要修的这个法类呢，然后呢，对它的所缘，为了升起这个所缘行相的缘故呢，所以特别的呢去做祈请。那我们现在呢，因为是要观修七因果的缘故，所以接下来呢，就是对于说能够升起七因果的这种正德呢，然后来做祈请。所以接下来呢，就讲到说，而后愿我一切如母有情的心绪呢，都能升起对一切众生
远离亲疏爱物的平等舍的心。那有了这个平等舍的心之后呢，然后升起知母、念恩、报恩、慈心、悲心、真善意乐，还有菩提心的这种特别的这种正德。那祈请上师佛的加持。那因为祈请的缘故呢，我们就观想顶门呢，就是和世尊无二的，和体性是自己上师的世尊呢，那他身上呢就是降下了五彩的甘露，然后降入到自己呢，还有我附近这些所有一切有情的这些身心，然后将我无始以来呢所积集的一切罪障，那特别呢是对于一切众生呢，就是远离爱物亲疏的这种平等舍等的这个障碍呢，那这个等字里面呢，就是包含了知母、念恩、报恩、慈心、悲心、真善意乐以及菩提心的这种正德。那希望升起这种正德的障碍呢，无论是罪障，然后呢疾病，还有非人干扰呢，都能够尽除。那我的身体呢，变为沉静光明的体性，所有的寿命福德一切功德呢，都能够增长。那特别是心绪之中呢，能够升起对一切有情呢，就是升起远离爱物亲疏的这种平等舍。那藏文里面有个等字，那等字呢，就是包含了就是知母、念恩、报恩、乐意慈、大悲心、真善意乐以及菩提心的这一些特别的这种正德。那接下来呢，就讲到说，就是那我们呢该如何呢去做正行？所以第二个呢，就讲到说正行。那讲述正行的时候呢，就是安乐道论里面呢，它就是直接的开始做讲述之外呢，它并没有就是在作为更细分的这种科判。但是呢，在菩提道次第广论里面呢，他在讲述到清果的教授的时候呢，他又分为了3个不同的科判。那这3个科判呢，就讲到说，第一个呢就是修习利他之心，那第二个呢讲到说修习希求菩提之心，以及第3个呢就是讲到说明所修果即为发心。那第一个呢，修习希求利他之心呢，那这个呢，在清果的次第里面，就是从一开始的乐意慈呢，然后一直到真善意乐的部分呢，是属于修习利他之心。那第二个呢，修习就是希求菩提之心呢，它就是单独的一个科判，以及第3个呢，就是透由希求利他之心，还有说希求菩提之心之后呢，那这2个所修的果呢，就是所谓的发心，然后来解释到发心，所以又分为这3个科判。那第一个呢，就是希求利他之心呢，又分为2个科判。那这2个科判呢，就讲到说引发升起此心的所依，就是如果我们要升起希求利他之心呢，那我们的所依是如何呢？是以怎样的心呢来作为所依？那第二个呢，就讲到说正发此心。那正发此心的这个此字呢，就是正发，就是升起希求利他的心。那第一个呢，讲到说引发升起此心的所依呢，又分为2个科判。那第一个呢，就讲到说于诸有情呢，令心平等，以及第二个呢，修持一切成悦意相。那我们呢，就讲到说，我们在开始正修七因果的时候呢，就讲到说，它又分为呢，就是修习利他之心。那这个修习利他之心呢，又分为2个，就是讲到说，一开始呢，讲到说如何呢升起利他之心呢，就是以什么呢作为所依。那第二个呢，就是正发呢希求利他之心。那再讲说引发升起此心的所依呢，就讲到说，第一个呢，于诸有情呢，令心平等。那这边呢，就讲到说去观修平等舍的部分，以及第二个呢，修持一切成悦意相，就是修一切的有情呢，它皆成为悦意相。那这边第二个科判呢，就讲到说知母、念恩、报恩、乐意慈的部分。那一开始呢，我们先讲到说，于诸有情呢，令心平等，就是说要对于一切有情呢，去观修平等舍。那对于说一切有情呢，我们该如何的去观修平等舍呢？那它的修持方式呢，一开始呢，就是以一个就是在今生呢和我们没有任何利害关系，就是和我不是亲人也不是仇人的这种中庸的有情，就是和我没有什么关系的有情来做修持。然后呢，再对我们的亲人，然后之后呢，再对仇人呢去做修持。那对于说和我们没有什么关系的这种中庸的有情呢，我们该如何对他去升起平等舍的这种心呢？该去如何的思维？那在思维的时候呢，就去思维到说，这个人呢，他从无始以来呢，然后他曾经呢当过我的亲人。那在当我的亲人的时候呢，他也是给予我呢各种的利益、各种的帮助。那同样的呢，在过去轮回无始的轮回里面呢，他也曾经呢当过我的仇人。那他当我的仇人的时候呢，他也同样的呢伤害过我。
那无论说利益过我或是伤害过我呢，他都做过无量次。那在今世的时候呢，他对我呢没有做过任何的帮助，也没有对我做过任何的伤害，所以呢，我就不要对这个人呢升起了特别执他是亲人或是仇人的这种心，不需要执他是亲人呢而特意去做饶益，或是执为他是我的仇人呢而特意的去远离伤害。无论如何呢，我要对这个人呢，就是对他升起一个平等的心，就是不堕于亲仇，或是不堕于呢饶益或是损害的这种心，然后让我的心呢安住于平等。那上述的内容呢，我们就看到安乐道论的第18页。那第18页的就是中间的部分呢，就讲到说其次正行。那在我们观修正行的时候呢，同样也是顶门呢，就是观修的体性是我们上师体性的世尊。那观想完就是这个体性是我们上师体性的这个世尊呢，安坐在我的顶门之上呢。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所缘呢，就是去思维一个呢，对自己呢未曾做过任何损害与利益的这种中庸的这个友情。那这个友情呢，它其实呢是希求安乐，然后呢不愿痛苦的。那我呢，有时视他为亲近呢，而帮助他；那有时呢，视他为怨敌呢，而伤害他。那今天呢，我不应该只取就是怨亲，就是仇人或是亲人两方，应助于远离爱恶亲疏的这种平等舍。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里所讲到呢，与诸有情令心平等的内容。那所以在这个内容里面呢，分为两部分，就是从他有情的这一部分来看的话呢，他有情呢，从他有情之上来看的话，这个有情他也是希求安乐，他也是不想要痛苦的。所以他在希求离苦这一点呢，他对我来说呢是一样的。所以他既然是希求安乐呢，他也不想要痛苦的时候呢，那我们也应该要想办法呢，不要去伤害他，而去帮助他。那从我自己这一方来看的话呢，就是我自己呢，在过去的时候呢，我可能有时呢把他视为亲人，然后呢给予各种的饶益；那有时候呢又把他视为仇人呢，而给予各种的伤害。所以呢，今天呢，这个时候对于这个中庸的友情来说呢，无论说从他那一方来说，或是从我这一方来说呢，我都不应该呢把他执为亲人呢，或是仇人，因为他在过去的时候呢，他可能因为各种方式呢利益过我，那所以我把他视为亲人。那在过去的时候呢，他也因为呢把我当成仇人，用各种的方式伤害于我，所以今天呢，我不应该把他视为是亲人呢，或是仇人任何一种，而是应该把心呢安住于就是远离爱恶亲疏的这种平等心之上呢，然后去看待他。那接下来呢，就讲到说我们在观修呢这个平等舍的内容的时候呢，对于说中庸的有情观修平等舍的时候呢，那同样的呢，我们也是要做祈请。那祈请呢，就是如同上面所讲到的，因为顶门呢上师佛已经安住的缘故呢，那同样呢，也就是降至这些甘露以及光明呢，然后去除这些禁障，以及呢获得这种特殊的这种正德。那对于说中庸的友情呢，我们能够升起了就是平等舍，我们已经能够坚固的升起平等舍之后呢，那接下来呢，我们的所缘呢就可以转移到就是我们呢觉得最亲近的这种友情身上。所以接下来呢，看到18页的倒数第2段，若心以住平等舍，就是当我们对于中的友情呢，我们的心已经能够安住在平等舍之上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呢，就要清楚的呢去缘念，就是我们的所缘呢，应换为一个自己呢觉得最可爱，就是自己呢觉得最悦意的这种众生呢，然后来修习平等舍。就是当我们对于中的友情呢，已经能够升起平等舍之后呢，那这个时候就转于所缘。对于说我最容易呢，觉得我看起来是最悦意，或者说呢，我觉得最亲近的这个人呢，然后来对他修习平等舍。那如果呢是基于贪爱的关系呢，没有办法修习平等舍的话呢，那这个时候呢，就要去思维到说，过去世的时候呢，我也因为呢，就是贪爱着这种就是我所贪着的这种友情，那也因为贪着友情的缘故呢，所以投身在轮回，所以呢，如此遮除贪爱呢而做修习。那我们该如何去遮止这样的贪爱呢？那就去思维到说，
我过去是呢，因为贪爱友情的缘故，所以我因为贪爱的缘故，因为贪，所以呢，我才会不断的呢在轮回里面流转。那而且我为什么会去贪呢？最主要就是我觉得呢，他有利益到我，或是帮助到我，他对我有各方面的利益呢，所以我才会去贪。那同样的，相反的，在过去世的时候呢，他也曾经伤害过我，所以我不应该呢升起这种贪心，所以渐渐的呢，让自己的贪心能够减弱，然后由此呢，而对这个友情呢来做平等舍的观修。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18页的最后一段，若心已平等，就是对于说呢，我觉得呢，就是和我最亲近的这个友情呢，我也能够安住于平等舍之后呢，那这时候呢，我们就继续呢转于所缘，把这个接下来所缘的友情呢，就是我觉得呢，就是最不可越爱的众生而去修平等舍。那最不可越爱就是说，我觉得呢，有深仇大恨的这种，就是当我看到他呢，光看到或是听他名字呢，我就会生气的这种友情，然后呢，把他来作为就是我修习平等舍的这种对象。呃，那当然也有可能会因为嗔心的缘故呢，而无法升起平等舍。那这个时候呢，就如同刚刚一样，就是为什么现在会把他视为是我最大的仇人呢？那必定是因为说他伤害过我的缘故，所以我现在把他归类为仇人。那同样的呢，在过去世的时候呢，他也曾经当过我的亲人，给予我很多的帮助，所以由此呢，慢慢的呢，去习除自己的嗔心，然后呢，去对他呢，去观修平等舍。那这边就讲到说呢，若不能心呢，如果不能对这个友情呢去观修平等舍的时候呢，当知是自心呢完全无法视对方为不和善而升起嗔恚所致。就是最主要呢，你有办法对他升起平等舍的缘故呢，就是因为嗔心的缘故。那这个时候呢，就应该要去思维说，如果不能对他升起平等舍的话呢，那我就无法升起菩提心。所以由此呢，而去修习忍辱，然后来对治嗔恚。那接下来呢，如果说对于说我觉得呢，就是和我觉得最不可爱的这种友情呢，我也能够对他升起平等舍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看到19页的第一段，那这个时候呢，若心已住平等舍，那则如母亲般即可悦爱的一个众生，即如怨敌般极不可悦爱的一个众生。那这个时候呢，我的所缘呢，一开始我们是缘到就是个别的中庸的友情，以及个别呢我最喜爱的友情，还有呢我最讨厌的友情，都是一个个。那这个时候呢，就是同时观修两个，那一个呢是如同母亲般呢，就是我觉得呢最可悦爱，就是对我最好的这个友情，以及另外一个呢，就是如同我的怨敌一样呢，我最讨厌的这两个友情呢，然后观想这两个友情呢，在我的前方。那从友情的角度来说的话呢，就这两个友情而言呢，这两个众生而言呢，他们希求离苦得乐的心呢是没有任何差别的。那从我这一方面来说的话呢，虽然说我现在执为近亲，就是我把他执为是我最好的和我最好的这个人呢，那他其实呢，他在过去无始轮回来的时候呢，他也曾经当过我的仇人，而且呢，他当我仇人的这个次数呢，也是不可去计算的。那同样呢，现在呢，我执为仇敌的这个人呢，是觉得说他现在伤害我，但是呢，从无始轮回以来呢，他也曾经当过我的母亲，那他对我的这种慈爱还有呵护呢，也是难以计算的。那事实是这个样子的话呢，那我们应该是对谁要升起贪心，或是对于谁呢要升起嗔心呢？所以从这个角度呢，就是讲到说两个角度，一个是呢是从友情方面，友情方面呢，就是因为这两个，一个我最喜欢跟我最讨厌的这两个人呢，他们希求离苦得乐呢是一致的。那从我这一方面来说的呢，现在的亲仇呢，在过去的时候呢，亲人呢也曾经当过仇人，现在的仇人在过去呢还曾经当过我们的亲人，所以对于谁应该起贪，还有谁应该起嗔呢，这些都是说不准的。所以呢，应该对这两个友情呢，都应该对他们升起呢远离爱恶亲疏的这种平等舍。那同样的呢，在做这一种观修的时候呢，那我们也要去做祈求。那祈求也是如同一样，就观想顶门的上师呢，做净智甘露的这种祈求方式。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就是19页的第二段，就是对于这两个友情呢，我们都也能够升起平等舍之后呢，那接下来呢，就是所缘呢转为对于一切友情呢，然后对于一切友情呢来观修平等舍。那修习的方式呢，就讲到说，修习之理就一切众生而言呢，希求离苦得乐呢是殊无二致的，就提到说一切友情呢，从友情那方面来说的
话呢，任何一个友情，它都是希求离苦得乐的。那对我而言呢，我们应该把一切的友情呢都视为是亲人一般，而不是呢对有些呢把它视为亲人，然后呢去利益他；那有些呢视为就是我们的仇敌呢，然后去伤害他。所以如此呢，对一切友情去做亲疏的这种分别呢是不应该的，是不正确的。所以呢，应该对一切的友情呢升起远离爱恶亲疏的这种平等舍的心。那同样呢，我们在做如此思维的时候呢，那也是要祈求呢，上师也是要对上师做祈求。那祈求之后呢，也是从上师身上呢，就是降下五彩甘露，然后做这种甘露静置。那所以这边呢，最主要就讲说，我们在对于说呢，友情呢，我们会把它分为亲人还有仇人。亲近他，仇人呢，我们就想要去远离他。那把它分为亲仇，最主要原因呢是亲人呢，我觉得说他会利益我的；那仇人，我觉得他会是伤害我的。而且我在觉得说，亲人在利益我的时候呢，好像我们会去指使说他是永远呢都会利益我，所以我把他指为是亲人。那把他指为仇人原因呢，最主要就是我觉得说他永远呢都是会伤害我的缘故呢，所以我把他指为是仇人。但是我们自己可以了解到说呢，这种思维呢，它并不是正确的。那特别是呢，我们在下士道的时候呢，就讲到说无定过患，所以我们可以透由无定过患呢，然后来做思维，然后由此而对一切友情呢，升起远离爱恶亲疏的这种平等舍的心。那举一个例子来说呢，就比如说今天呢，我遇到一个人，那这个人呢，他对我非常的好，他给我了很大的一笔钱财，然后呢，他给我吃好吃的，就是最好的受用呢，他都给我。那这个时候呢，我自然而然呢，就把这个人呢视为说他是我的亲人，因为他对我非常的好。那另外一个人呢，他遇到我之后呢，他就二话不说呢，就是先揍我一顿，然后打我巴掌。那这时候呢，我自然而然呢就把这个人呢视为是我的仇人。但是到明天的时候呢，就是今天给我钱财的这个人呢，对我好的这个人呢，他如同就是昨天呢打我巴掌揍我一顿的这个人呢，他一样的行为，他也是看到我呢就先把我揍一顿，然后打我巴掌。然后昨天揍我的这个人呢，他今天遇到我之后呢，他就像昨天对我好的那个人一样，他给我了一大笔钱财，然后给我最好的受用。那这个时候对我来说，这两个人又没有差别啦。虽然说昨天我把一个指为是亲人，一个是仇人，但是今天的时候，他们两个的这种所作所为相反过来的时候，对于他两个，我就没有办法去定说谁是亲人，谁是仇人了。所以呢，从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去思维到说呢，就是我们呢，不要说在现实的时候呢，是希望能够离苦得乐，乃至于说呢，我们自己在做梦的时候呢，我们也都是希望能够获得安乐，然后离开痛苦的。那就如同这个样子呢，一切友情呢，其实和我们一样，它也是呢，乃至于说在梦中的时候，它也是希求离苦得乐的，它也是希望能够远离痛苦，然后获得安乐。所以，我们呢不应该呢，就是亲近少部分的人呢，然后而对这些人呢升起贪着，或者说呢，对于说少部分的人呢，然后把他指为是我们的仇人，然后对他而升起嗔心。所以无论如何呢，我们对于一切的友情呢，都要升起平等的这种心。那因为呢，我们可以知道说，我就是因为把友情分为就是亲人以及仇人的缘故，所以由此呢，我会升起贪嗔。那因为这个贪嗔的缘故，它让我从无始以来至今呢，都是永远的呢在感受这些痛苦。那所以呢，我如果是想要获得解脱，或是我想要获得一切骗智呢，最大的障碍呢，就是因为对友情呢升起这一种贪心以及嗔心。而且呢，也因为有这个贪心跟嗔心的缘故呢，它就变成了就是我希求利他基础的一个最大的障碍。所以呢，我不应该呢升起贪心和嗔心，一定呢要去对一切友情呢去观修平等舍。那观修的方式呢，就如同上说，一开始呢先对中庸的友情做观修，那第二个呢就是对于说我们的亲人呢做观修，那第三个呢对于仇人做观修，第四个呢就是把我最亲近的人呢，还有我最讨厌的人呢，然后一起做观修。那第五个呢就是对一切友情呢去观修平等舍。那次第呢是这样去做观修的。那这边呢，就是还有讲到说呢，就是如果呢，我们去意念我们亲人对我的好处呢，然后对他升起贪爱，那这种修法呢，应该是跟乐义持呢是一样的，应该不用去遮止。但是呢，这边就讲到说，对于说支持亲人的这种贪呢，也是贪心，所以还是要遮止。所以
我们之后要修习知母还有念恩呢，就是要了知到说一切有情呢是没有差别的，所以由此呢是要不掺杂的贪染心呢而去修习乐意识，那要了解这。那所以这边呢，我们就讲到说，就是我们一开始是先修习利他之心，那修习利他之心呢，又分为就是引发升起此心的所依，那也就是呢，就是引发升起利他之心的这个所依呢，就讲到说，就是与诸有情呢修平等舍，那还有第二个呢，就是修此一切呢成乐意象。那有了这个之后呢，那接下来呢就讲到说正发此心，那讲到说正发修习利他之心的时候呢，那就开始呢，就是进入知母的部分，就是讲到说我们从知母呢，然后开始来做修持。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19页的最后一段，那讲到呢，就是升起了就是平等舍之后呢，那升起平等舍之后，那我们就是要去做知母以及到菩提心之间的观修的方式，所以就要说知母到菩提心的修习之理。那同样的呢，我们也是先观修呢，就是顶门上安住着我的根本上师，然后呢，接下来呢才做思维，就是思维到说一切有情呢，他是我的这些亲人的理由呢，到底是什么？因为上次我们讲到说，一切有情呢都是亲人，所以呢不应该有些只为亲，有一些只为仇人而给予伤害。那一切有情众生呢，都当过我亲人，都是我亲人的理由呢，到底是什么呢？那就讲到说呢，主要原因是因为轮回呢没有一个开始的缘故，轮回无始的缘故呢，所以我的身世呢，就是我投生的次数呢，它也是无止境的。那我的每一生每一世呢，它也是经由一生一世呢不断的延续下来，然后所以呢根本没有一个我未曾投生过的处所，那我投生的次数呢也不能够去计算，那也没有一个呢我从未投生过的一个就是身体，就是六道的这个有情，也没有一个是我未曾投生过的，那我投生到六道的次数呢也是不能够去计算的。所以因为这个原因呢，所以就可以成立到说，没有一个众生呢，他未曾呢当过我的母亲。那这个呢，我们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呢，就是比较容易去做思维。就比如说呢，我们在今天呢会想到说，哦，我昨天做了某一件事情，或者说呢，我上个礼拜呢是做了某一件的事情，乃至于说我会想到说，哦，我小时候发生什么样的事情。那为什么我现在能够回忆起就是昨天的事情呢？因为呢，今天的新的续流呢，是昨天新续流的延续的缘故。今天的新呢，是延续了昨天的这个新的续流，所以我能够回忆起昨天的事情。同样的呢，我能够回忆起上个礼拜乃至去年的事情呢，也是因为说，今年我新的续流呢，是我去年新的续流的一个延续。所以这样一直往前类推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知道说，我们小时候的续流呢，一直延续到现在呢，就是我今生的这个续流。那所以这边呢，我们可以成立到说呢，我们现在的新的这个续流呢，是延续着之前的新的一个续流，然后一直前面的新的续流呢，一直延续到我现在的这个新。那这一点呢，是我们可以去了解的。那同样的呢，我们可以知道说，像是以婴儿刚出生的小婴儿来说，或者是呢，就是小牛这些动物呢，就是他们刚出生的时候呢，这些哺乳类的动物刚出生的时候呢，他们一出生的时候呢，不需要别人教导呢，他就知道去喝母奶，或者说去吸小牛呢，就知道去吸那个母牛的牛奶。那为什么没有人教他就知道去做这样的事情呢？最主要呢，是因为说他过去是串习，然后因为这个串习的习气的缘故呢，所以让他在现在呢，他一出生的时候呢，没有人教他就知道去做这些行为。所以从这边我们可以推，我们一开始我的这个新的续流呢，可以最早推回到就是我刚出生那个婴儿的续流，因为是沿着刚出生的那个婴儿的续流一直延续到我现在。那我刚出生时候的这个小孩子呢，他为什么会有吸奶的这些动作呢？最主要呢，就是因为说他过去是串习的缘故，因为过去是串习的缘故，所以他才会有这样子的习气。所以呢，刚出生时候婴儿的这个新的续流呢，也是从他前一生的这个新的续流呢延续而来的。所以从此来推的话呢，就每一生每一世呢，他都有他前一生的这个新的续流，然后不断的一直延续到现在。那所以从这边去推的时候呢，就可以
推出我们新的续流呢，它是往上推、往前推呢，它是没有穷尽的，所以才会说呢，因为轮回呢是没有一个开始的，轮回无始的缘故，所以我新的续流呢也可以往前追溯到无始。那在能够追溯到无始的话呢，那我们每一次在投生的时候呢，那只要是胎生或者是卵生的话呢，就一定会有一个母亲。那也因为呢，我们轮回是无始的缘故，所以呢，没有一个地方或是没有一个处所呢，是我们所没有投生过的。那同样呢，对于每一个有情的这种身体呢，我们也都是投生过的。所以再去推的话呢，就表示说，没有一个有情呢，他不曾呢当过我的母亲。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讲到说，就是一切众生呢，皆是我的亲眷的理由呢，到底是什么？那这边讲说，一切众生呢，都是我亲眷的，就是在之前我们讲述观修平等者舍的时候呢，就是对一切有情呢，他都是曾经当过我的亲眷，都曾经当过我的亲人。那一切有情都曾经当过我亲人的理由是什么呢？那就是这里所讲到的，因为轮回没有开始的缘故呢，所以我生生世世呢，就是投生过无数次。那每一生的这个投生呢，它都是经由一世一世而来。那所以呢，以这样去推的话呢，就表示根本没有一个呢我未曾投生过的处所。那我投生的次数呢，也没有办法去计算，然后也没有一个呢我从未投生过的众生之身，然后投取的次数呢，也不能够去计算。就比方说呢，在六道任何一道呢，我都投生过无数次的样子，而且次数呢，也都无法去计算。也因为这个样子呢，由此去推的话呢，那我呢是如是，那同样的呢，其他的有情呢也是这个样子，所以呢，就没有一个众生呢未曾做过我的母亲。那他做过我母亲的次数呢，也是不能够计算的。即使每一个有情呢都投生为人身，然后他同样呢也是没有一个有情呢未曾做过我的母亲的，而且他做过我母亲的次数呢也是不可计数的，而且在未来呢他也持续呢会做于我的母亲。所以透由此呢就想说，一切众生呢其实都是施恩惠，然后呢将护我的母亲。那接下来呢，就讲到说，虽然呢上述成立说一切的有情呢都是曾经当过我的母亲，那有些人呢他就会升起一些非理作意，所以接下来呢我们看到第20页，那有些人呢就会想说呢，因为呢众生是无量的缘故，所以一切的众生呢它并不会是我的母亲。那升起这样的想法时候呢，我们该如何呢去思维呢？那就讲到说呢，事实上呢是相反过来的，正因为说呢众生的数量是无边的缘故呢，所以呢，根本就一个有情呢，他不可能呢没有当过我的母亲的，因为要去想说呢，一切的众生呢，它的数量是无边，同样呢，我轮回的次数呢，我投生的次数也是无边的缘故，所以一切的有情呢，它都呢是我的母亲。那这是第一个呢，就是遮止到说，因为众生无边呢，所以众生呢，它并不会是我的母亲。那透过这种思维的方式呢，去做遮止。那遮止这个之后呢，那有人可能会去想说呢，就是他说想说，如果呢，我和一切有情呢彼此是不认识的，所以一切有情呢并不会是我的母亲。他又升起了这样子的非理所语，觉得说一切有情呢不会是我的母亲。为什么不会是我的母亲呢？因为我们彼此呢并不认识。那这边呢就讲到说，并不会因为说呢，我跟一切有情呢彼此不认识的缘故呢，所以一切有情呢，它就变得不是我的母亲。因为我们知道说，在今生呢，也有许多的母子呢，他们彼此呢是不认识的。那除此之外呢，有一些人呢又会去想说呢，一切的有情呢，虽然是我过去世的母亲，但这些呢都已经是过去世了，所以呢，认为说，因为他过去是我母亲的缘故呢，他就是我的母亲。那这种想法呢是不合适的。那如果说去这样子想的话呢，那我们要去思维到说，那昨天的母亲呢，对于今天来说呢，已经是过去式了。那你难道就要说昨天的母亲她就变得不是我的母亲了吗？所以呢，就如同昨天的母亲呢与今天的母亲呢，她同样呢都是我的母亲，两者并无差别一般。那她对我的这种呵护呢，也是没有差别一样。过去式的母亲呢，还有今世的母亲呢，她两者呢并没有任何的差别。她对我的恩惠呢，也是无有差别的。所以应该由此呢去思维到说，一切的有情呢都是我的母亲。那以上呢就是讲述到说七因果里面呢，就是关于知母呢如何去做修习。那知母的正量呢，是在所有道次第里面呢最难升起的。在道次第里面最难升起的正量呢，我们讲到就是知母，以及前面呢就是
医师的部分，医师和知母这两个正量呢，是所有道次第里面最难修持的。但是呢，当我们能够心绪之中升起知母的时候呢，后面的念恩以及报恩呢，它会自然而然呢就升起。所以呢，虽然说知母呢是非常难以升起的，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努力的呢去修持，因为唯有升起知母之后呢，我们才有办法对于七因果的教授呢，后面的念恩报恩才有办法跟随着升起。那所以呢，我们要让自己呢升起知母的这个正量呢，就要好好的呢去做尽罪集知，并好好的呢去做观修所缘形象。那我们今天呢，最主要是讲述七因果里面呢，就是从平等舍以及呢知母两个呢先讲述完毕。那在升起，因为讲到说知母呢是最难升起的，而且知母呢要升起知母的正量之前呢，我们一定要对于说前后世能够成立前后世的理由呢要清楚，或者说呢要对于说前后世呢要有信心之后呢，我们才有办法呢升起知母的这个正量。那一般呢我们在讲述到成立前后世的这个理路的时候呢，那在释量论的第二品里面呢，它是有讲到说透有五种理路呢，然后来讲述说为什么前后世呢是成立的。那最甚深的理由呢，就是在释量论里面第二品。那这五种里面呢，那最常用的呢，就是我们这边所讲述到的，就是因为我们今天呢能够想起昨天的事，或者说前天的事情呢，主要是因为我们今天的新的续流呢是延续着前两天新的续流的缘故，所以前两天发生的事情呢，我们今天呢可以记得起来。那同样的呢，我们把前两天的这个新的续流呢再往前推的话呢，可以一直推到呢就是我们刚出生的时候。那我们刚出生的时候呢，第一刹那的这个新的续流呢又是从何而来呢？那第一刹那新的续流呢，它一定要有一个相顺因，一定是透由相顺因而生。如果说不是透由相顺因，那相顺就是新的续流一定是透由心而生，不可能说我们新的续流呢是从色法而生。如果是从色法等而生的话呢，就会产生很多的过失。所以既然是相顺的因是由新的续流的相顺因而生的话呢，那就只能推到是由前世的这个新的续流呢延续到今生的新的续流。那能够成立前生的新的续流之后呢，那同样的呢，前生的新的续流呢，又可以再往前面那一生呢去推。那这样一直推的时候呢，就会发现说，佛教徒呢所承许呢新的续流呢是没有一个开始的。因为如果说你承许新的续流是有开始的话，那最初开始的这个新的续流呢，你要么就是成立说这个最初新的续流呢，它要么就是常法，要么就是透由无因而生，但是这两者呢都是有过失的缘故，所以佛教徒在承许说新的续流的时候呢，会承许说新的续流呢是没有一个开始的缘故。那一切的理路呢都是从这边呢作为基础而建立的。那也因为说新的续流呢是没有开始的缘故，所以轮回呢是没有开始的。那轮回既然是没有开始的缘故的话呢，那我呢一定是投生过无数次。那我投生无数次呢，其他有情呢也是投生无数次，然后透由这无限次数的投生呢，然后由此来成立说是知母的。所以我们要成立知母这个理由呢，是要透由很多的理路呢，各方面的理路去在的思维，在的串习之后呢，才能够升起知母的这个正量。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就先上到这边。那今天呢，我们最主要就是讲述到说菩提心。那我们因为知道说菩提心呢，它是非常珍贵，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今天呢，就是开始讲述说修持菩提心。那修持菩提心呢，就讲到说有两种方式，就是透由七因果的教授以及透由自他换的教授呢，然后来做修持。那我们今天主要是讲述到七因果。那七因果呢，我们先了解到说七因果呢，这七重因果呢，到底哪些是因，哪些是果？那为什么以大悲作为根本？那以大悲为根本的话呢，前面四者为因，那后者两者为果的主要的原因呢是什么？那以及说我们开始观修七因果的时候呢，从最开始的平等舍以及呢知母呢，然后来做观修。那剩下的内容呢，就下一堂课继续做讲述。